印度农村女人来大姨妈有多惨，她们必须离开农村和其他来月事的女人住在一个简陋的屋子十天，理由是男人们都认为来姨妈的女人无比肮脏，连碰都不想碰她们。可阿米却是男人中的反例，爱妻深切的他心疼老婆做饭时切洋葱流眼泪，他就改造了个自动切洋葱机，心疼老婆洗衣服伤手，他每次都抢着来做。可这天老婆突然慌忙跑出阳台，阿米想上前询问，老婆却支支吾吾，觉得这事儿当众说出来很羞耻。阿米后知后觉，原来老婆来了姨妈，他想劝对方回屋里待着，可老婆却以习俗问题为由坚持要待在阳台五天，怕的就是脏了阿米。阿米劝不过老婆，晚上只好偷偷溜到阳台照顾对方。隔天阿米发现老婆正在晒一块脏布，他立马意识到这就是对方来姨妈时反复用的护垫，他不理解了，自己都不会拿着脏布去擦单车，老婆却用来当护垫。心疼老婆的阿米连忙跑去买护垫，不知道的人都以为他在和老板进行间谍秘密接头，谁知道回去后老婆一看这么贵，价格55卢比，本来就穷了，拿这钱去买吃的不好吗？赶紧拿回去给我退掉。阿米思索片刻，确实这护垫卖55卢比实在过分了，他拆开护垫研究材料，就这不就几块棉花加片布料吗？我自己都能做出来。大丈夫一不做二不休，阿米连忙跑去采购棉花和布料，设计出了第一代自制护垫。他拿回去给老婆，谁知道老婆还是用回脏布，理由是他做的第一代根本没用，还把自己的衣服搞脏了。阿米不甘心，他又做了第二代护垫送给亲妹妹，结果妹妹觉得自己被羞辱，当场就哭得很大声。阿米依旧不死心，就在他思考改良方案时，村民说作为一个设计师，设计出的每一件物品都应消毒柜消毒，第一批的护垫就成功制造了出来。阿米想着找个来姨妈的女人试用自己自制的护垫，可就在他一筹莫展时，街上来了两个女人，对方支支吾吾问他哪里能卖护垫时，阿米反手就掏出自制护垫，喏，我这就有。女人都奇了怪，长这么大第一次见印度男人带着个护垫。等到第二天，阿米找到昨晚来姨妈的女人小美，问对方的使用感受，小美表示不就和市面的护垫一样吗？阿米开心坏了，研究这么久等的就是这句话。而身为卫生院学生的小美得知了阿米的日夜研究后，特意去参观了他的护垫工厂，并表示会全力帮助对方。就在阿米给朋友催债还钱时，小米说会有一场国际设计大赛，第一名可以拿到20万卢比。阿米这一听又找朋友借了500路费，拿着发明的机器参加了设计大赛。他英语不好，唯一能说的就是自己发明的护垫只用2卢比，而他也凭借日夜的努力最终拿下20万大奖。赛后小美告诉他，将来会有数家公司找他竞拍专利，到时可就有成千上万的收入了。可阿米却不想这么干，要是机器名气大了，那么机器会变贵，护垫也会更贵。他回到了村子，决定帮助成千上万还不能用上护垫的女人。而小美也被他的真诚打动，决定帮其推销护垫。也正因为女人更了解女人，不仅更多的女人来购买阿米的护垫，与此同时还有许多失业的女人去到阿米的小工厂打工，这样一来既保障了女人的健康，又提供了他们就业的机会。大获成功的阿米还受邀参加联合国的国际演讲，尽管他说着一口咖喱味英语，但他的一句话让在场的所有人都为之所动容。伟大或强大的男人没有让国家强大，女人强大，母亲强大，姐妹强大，国家才会强大。如今的印度只有18%的女人能用上护垫，但阿米立下誓言，必要让所有女人都用上护垫。最后阿米得到全村人的肯定，用行动证明了自己，而他也和老婆重归于好，过上了幸福的日子。这样一个伟大的护垫侠，不也属于这个世界的一名超级英雄吗？好了，今天节目就到这里，这部电影叫做护垫侠，欢迎关注科幻战舰，我们下期再见。